善根就是我们的善心，也就是一颗真上的心。功德山宽如法师开示，善根就是我们一个善心，真上的心，有善因存在，未来都会有果报。新的一年即将来到，期望众生能福慧双修。时光呢飞梭啊，很快我们要啊再过年了。那么我们去年呢啊，假如大家很积极的在修福修慧，那么我们明年呢就是猪年哦。我们知道猪呢，就是大家说，哎呀，猪啊，你看不用做呢，啊，都有的吃啊，表示呢，啊，在我们啊世俗来讲说，我们今年的奋斗，明年呢就会一切丰收啊，啊，那么吃啦，啊，这方面呢都会很富裕啦，那么。这也是希望呢，我们明年啊，大家都能够啊有一个很好的收成啊，很好的这个大丰收的一个啊新年啊。那么我们哎知道呢，我们在这个享福报的时候啊啊，要惜福一点点啊，然后再修福，这样我们的福报能够啊永远都用不完。啊，尤其呢，我们呢，啊，在新的一年啊，能够来多听经闻法、修福、修慧的话呢，啊，那么啊，福慧双修。为了让众生所求满愿，功德山宽如法师特别于2月3日至2月16日起建新春祈福法会，更在2月13日于宜兰潭湖举办片洒3000，2月14日至平溪点天灯祈福，欢迎所有佛弟子一起同沾法益。十方新闻黄慧如黄凯杰桃园采访报道。